这个狗主人太残忍了，你看这台货车后面拖的是什么东西？那是2只活生生的狗狗，竟然被残忍地拴在卡车后面拖行。狗狗试图挣脱绳子逃跑，无奈它们的前腿却被紧紧地绑住了。更让人触目惊心的是，其中还有一只狗狗已经失去了知觉，任凭汽车拖着它前行。当路人试图阻止狗主人时，开车的男人不耐烦地摆摆手，意思是说哪里来的回哪里去，别多管闲事。当动物救助人员赶到现场时，他们马上进入了调查。一位小哥说，当他看到眼前的那一幕时，他都惊呆了。紧接着，他还明确指出，卡车已经在前面300米处开进了一个工厂里。随后，救援人员通过搜索，终于找到了卡车的具体位置，并且在工厂里找到了那2只受伤的狗狗。万幸的是，2只狗狗还活着。可是让人愤怒的是，2只狗狗受伤太严重了，不仅浑身上下都是新伤，而且精神状态让人堪忧。狗狗的4只脚掌底都被磨穿了，连走路都一拐一拐的。它们的4条腿还破了好几个洞，甚至连骨头都清晰可见。兽医看到心疼不已，立即上前给他们处理伤口。救援人员愤怒地质问狗主人，为什么要这样对待2只狗狗？而狗主人的一番话却让在场的所有人都震惊了。他说，只因2只狗狗不听话，所以将它们绑在一起拖走，这是对它们的一种惩罚，看它们以后还敢不敢再调皮。紧接着，狗主人又说了一句更奇葩的话，今天我心情不好，想找个乐子开开心，刚好他们可以满足我的需求。这番话彻底激怒了救援人员。当救援人员告诉他的这种行为已经涉嫌虐待动物，必须把狗狗带走时，狗主人哑口无言，只好签了放弃狗狗的抚养权，不得不让工作人员把狗狗带走。狗狗